其实我不大会打麻将。刘英他们家那个状况，就是想把我们家一层皮给他们家贴一层金。你是不是因为我有上海户口，你才同意嫁给我的？我嫁给你是因为我爱你。婚前一定要学会谈条件。是，我也是媳妇熬成婆的。看来还不能打无准备之仗啊。服了，一条龙。你啊，这牌打错了，你这是声张啊。无语就是无语，婆媳就是婆媳，家庭的关系强求不来。我一定会用我所有的努力去保护好我们这个家。